看到很多新闻都知道你是我们所谓非典型人物、嗯、那在这一方面你这样到目前为止你有没有经历过什么困扰？当然最近就是稍微有些困扰，就好比像说我在这边其实是等于一个公园嘛，任何人都可以走进来，那所以我在这边办公的时候好比像说我前几天坐在办公室打电脑，然后左后方就篮球场那边就听到敲窗子的声音，然后我一转头就看到有位已经准备好自拍的人，然后我一转头之后就捕捉那个我转头的画面跟我自拍，那这个确实是有一点困扰，所以我已经请同事这个加装窗帘了。那这样的话，就是如果也想有，如果你想要告诉，因为像现在网红生态这么多，那名人也是就是非常的繁多，那对于也会遇到这种困扰，你有没有什么建议吗？除了加装帘？那当然，其实对我来讲，主要原因还是因为那是我工作到一半了。我如果是一个番茄钟已经过了，那我没有在工作的话，我当然很高兴，就是不管是自拍啊，或签名啊，或什么，那都是没有问题的。所以我觉得要把那个时间和空间的边界设定好，我想是很重要。像我礼拜三从早上10点一路到晚上，任何人走进来就可以跟我聊天。那但是那是因为有完整的记录，不管是透过影音，或者是透过逐字稿公开在网络上，又或者像这次的采访，我们也是有侧拍。那这种情况下，大部分的人就会觉得说，哎，那我至少就是也要对全国的观众或全世界的观众负责，那就比较不会有一些比较脱序的一些行径啊。那所以我觉得就是把那个时间空间设定成，就是他要为他做事负责，然后当责的，我觉得是蛮重要的。所以在路上有曾经遇过就是像追星的概念，然后遇到粉丝很疯狂的要求吗？不，因为我从宿舍走过来的时候大概都是在大马路上面，那所以其实也旁边都是人，所以大概也比较难去做出什么很出格的一些要求啦。那所以目前我至少上下班的这个路上感觉上都还是蛮安全的。那接下来就是想问，因为刚才听起来其实好像在日常生活中唐鳳应该是蛮做自己的人，你是这么认为的吗？我不确定这是意思是什么，就是你就是不会被，例如像我们一般人长大可能就会因为社会化然后会被一些可能价值观束缚，那对于你个人，你觉得你在成长的过程中至今你算是还是跟以前一样保有自己的初衷做自己？不，我也是很社会化，好比像说有设计师拿衣服来要我穿我就穿了，所以这是占卜的。对，所以其实我觉得我并没有不社会化这个问题，我觉得主要的差别很可能只是说我社会化的方向可能是我跟一位设计师，或者我跟现在您跟我访谈，或者是就是一次跟对方去试图达到共好嘛，就是把我们各自的价值融合成一个共通的价值。那但是一般人所谓的社会化，它感觉上并不是你跟别人真的透过互动达成的，而是说透过一个抽象的规则，或者是某种潜规则，对不对，去达成的。那些其实我就比较没有那个经验，但是我不觉得社会化是对于规则的拟仿或者模仿，我觉得社会化就是透过一次跟一次跟社会的具体的相处来达到。那这样的话，你印象中觉得很深刻是就是自己没办法做自己的时候吗？不是，因为我一直都做自己，所以我不确定说你刚刚好像有一个就是假两难，就是你一做自己就无法照顾到社会或别人。可是事实上，你越做自己，你越能够提供给社会一个新的角度的贡献啊，那个才是你的对社会的贡献，因为社会没法从你的角度来看事情嘛。所以一个人他的角度跟其他人越有他的独特性，他对社会的贡献应该是越大才对。因为如果大家都是一味的去遵循特定的规则，过完全一样的就是人生的话，那每一个这样子在罐头的情况下的人，他所能够贡献的是完全一样的东西，所以这样反而会让社会损失社会的多元性。所以我觉得做自己跟照顾社会公益刚好是互相加强的，应该并不是像你说的就是因为社会的压力而无法做自己，应该没有这样的情况才对。那接下来就是想问说，像近半年来因为疫情的关系，其实唐鳳应该有感觉到自己比以往更爆红的。那对于这个爆红的期间，你有什么想法或是感受特别不一样？我想这个就是我作为一个素材嘛，我一向都很愿意把我的创作也好访谈也好提供成素材。那现在只是说这个素材本来可能只有一些特定的圈子，好比像说资讯啊或者是风行啊等等的这些圈子的人在用，那但是现在就是日本的嘻哈乐团也会去使用，但他用的时候我并不是要花时间跟他共同创作，其实只是他全部做完了写一封信来问我怎么样，然后我说这
是公众授权，你其实不用问过我，不过感谢你告诉我啊。那所以这样子的情况下，其实并不花我的时间嘛。所以他要用这个东西去做素材，我觉得也是这个创作者本身他愿意去说把台湾这边的一些特性，好比像说在他的那个嘻哈里面，他就一直强调说，哎，我们是公民之国啊等等的这样子的一个想法，在他们的一个社会去进行传播。所以我觉得这是蛮好的一件事情，我乐观其成啊，因为主要因为不花我的时间。那这样的话，那在如果是就你自己的生活中，你有觉得有哪里困扰的地，就是觉得跟以前过往不一样的地方，不一定是困扰。其实刚刚讲到工作一半被打断，这个是很具体的例子嘛。那当然我目前也在调整这个工作规划，让这件事情比较不会发生，除此之外大概没有。那接下来就是想问，因为现在台湾疫情已经算稳定，那大家其实都会蛮常讲到超前部署这四个字。那对于你来说，不论是你的生活是工作，你有没有已经想好你超前部署的下一步？其实我想对我来讲，我每天就是过好那一天的生活，所以我现在最超前的部署也不过就是我们访问完之后有两个视讯嘛，一个应该是跟德国，然后另外一个应该是跟日本。那这两个视讯当然我也会想一下说，哎，这个环形灯到底打到什么位置去啊等等，但是我的超前大概就直到今天晚上而已，我不会特别去想说就是四年以后或者是三年以后这样。那自己在生活上呢，有没有可能在因为疫情期间一定是比较忙碌的，那未来如果等疫情渐缓，然后全球其实也回归到正常的运作的话，那你自己有对这个有一个憧憬在吗？我想跟大家一样吧，就是我也很想就是终于可以出国玩了。那所以前阵子才跟澳洲驻台的代表有聊到这件事情，那我也跟他说，就是一旦就是我们这个泡泡形成了之后呢，我是很愿意去纽西兰跟澳洲去玩。所以这是在你的纽西兰跟澳洲会是你目前就是你想要去的人生的？主要因为他们的代表有讲到了。那像今天稍早跟泰国那边录一个节目的时候，泰国也做了相同的邀请。所以就像我刚刚讲的，就是说我并不是自己有什么规划，而是有点像就有设计师拿衣服来给我穿的那个状况，就是说哎，我听对方的这个想法，哎，我觉得不错啊，是一个很好主意，可以来共同创作，那我们就来共同创作。其实并不是我觉得说好像我不去澳洲或者不去泰国或不去纽西兰我也不高兴，不是这样子。那如果是以你自己就是撇开这些有受邀请的对象，那你自己有没有想要去特别想要去哪里呢，或是想要做什么事情是你目前没有办法达成？当然目前就是我们正在一个访问里面，所以我当然会想说，哎，等书画完成之后，哎，看是就是今天不知道有几套这个衣服啊，然后去好好的把它完成。那目前我还在书画嘛，也不可能跑去试穿衣服，大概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时间尺度的事情。好，了解。那接下来我们就是把时间再拉到远一点，就是其实不论是台湾或是世界，其实蛮多地方都已经大家会开始关注在环境议题或是高龄化的议题。那因为既然我们就聊到未来的话，那你对于台湾，你认为下一个20年你会觉得台湾会变成怎么样？那会有什么改变？那这个世界会变得更宜居呢，或是我们可以怎么做？你后面那一段我完全没有听到。Sorry， 没关系，那我们等一下。对 ，OK。不好意思。不好。我们其实造型灵感其实才让人做自己，只是会加一点未来感进去。对，然后就是品牌就是工作人员，然后今天拍摄的方式其实这个是一个示意图，但是我们会用一些光影的效果，让你变得就是可以达到我们说的有点未来科技的状态。然后我们还做了两顶帽子，等一下也许可以试试看看效果是怎么样子。然后服装的部分，基本上我们应该这边会选，也许是这一套。Okay. 目前摄影师是设计这个， okay. 对。然后这个我们蛮想要试试看，在一开始的时候是，但是比较不好意思的是，因为它是LV 的 sample， 所以那个尺寸我没有办法挑，所以等一下你要请你试试看。那如果有状况，再跟我说。对，穿不下或扣不上就扣不上，无所谓。扣不上无所谓。对啊，因为它很长，对啊，它很长。那这个看起来这个有 cover。对对对，然后这个是我们的三处我的备案。对。那也许等一下拍 video 的时候，我们如果时间够，我们可以换一套。它是一个台湾设计师的作品。
对，所以今天其实我觉得这些衣服应该不会让你太为难，就是还是蛮像你平常会穿的状态。对啊，很棒，谢谢，谢谢，谢谢。对，帽子是已经在这边了，在遥远地方，有点像鱼缸。对对对 对，了解。所以我也是像这样，就是顶着它。这个零下，也许我再去跟摄影师确认这一块，然后他现在在试这个光的效果。嗯、对对，好啊，这样我了解了，谢谢，谢谢，不好意思。那我们等等发型这一块。二十年后的台湾，对，就是因为环境啊、高龄化社会的关系、嗯，那你有没有就是想过说，未来二十年后的台湾会变成什么样子？是。我想因为玉山每年升高大概3公分左右，所以二十年之后大概会升高60公分左右。那我想我们的生物多样性在那个时候就看我们现在向海至今的过程里面有多少人关心生物多样性。如果我们不关心的话，我想海洋生物多样性在台湾周边的海域本来有全世界10%啊左右的海洋的生态，那可能会因此就继续缩减。那但我们如果做得好的话，那希望我们的生物多样性是会增加的。然后另外还有一个我觉得也蛮重要，就是除了山跟海之外，就是我们在台湾这边对于我们文化的想象，因为今年是第一年我们国家语言发展法完整的施行嘛，所以已经有20多种的部落族群的语言都是我们的国语。那尤其是现在很红的台湾手语，更是就是大家第一次了解到它的魅力啊。那所以我想这个过程里面我们会慢慢变成从以前就是单一维吾尔文化作为主要的主导，那慢慢变成说非常多的文化都可以在这边用跨文化的方式，让我们的人文能够变成一个当代文化，做各种各样子的实验。那也这也是我们这边叫做就是当代文化实验场的一个目的，就是它像是一个开放的公园一样，任何人都可以进来去提出一个新的让社会或环境或经济更好的一个做法。那这样子的想法其实我觉得就是具体而为的，我们希望说过了20年之后的台湾是整个台湾都像我们现在这样当代文化实验场，是一个开放涵容的这样一个地方。那刚才讲到手语，那因为我自己有看过你专访说过你目前会5种语言、台中英德法。
没有了。其实德语你给我一堆文字，我可以念得很顺，但是我不一定知道我在念什么，因为德文是看字念音的。那法语也是一样，我去法国如果住到第三个礼拜，我就会开始讲一些，但是回来我就完全忘光了。我觉得机器翻译就有点像一根拐杖一样，就是当你用惯了的时候，那个语感会丧失。所以我现在想事情，其实大部分都还是用英语在想。那我如果现在讲像现在我们讲现代汉语或者是讲泰语，其实很多是从英语翻出来的。那刚才讲到手语，那你会对手语有兴趣吗？作为你第六个学习的语言？当然有兴趣，不过已经有点来不及，因为我为了那个录干声口罩啊，已经先学了那个客家话，就是已经对对对，还录腔。对，那但是我想当然所有的台湾的这些国小语言，包含原住民族语言，我都是很有兴趣的。如果我一下子没有办法马上学会，我也很愿意透过像机器翻译等等的方式来进一步拓展我的视野，这样。那我们回归到刚才的议题，那刚才讲到的就是大自然跟人文文化的部分。那对于高龄化甚至少子化，那你看？老年人跟现在的小孩就是学生，那你对于在教育这一块跟老年人这一块，你有什么认为我们现在可以做的，让未来20年的台湾是更宜居的呢？这两块是同一块啊，为什么会是两块呢？就是指这两个族群，就是我们可以怎么对？但我们现在大部分就是愿意投入学习的，其实很多都是退休后的人士啊。所以要讲教育的话，其实他们才是主要的客群吧。不管是我们说轻盈共创，就是说就是解决老年人的问题，但是是青年人来指引新的方向，又或者是说我们透过社区大学或者其他的这种终身学习的方式，甚至是一般的高教，现在也很多因为因应你刚刚讲的少子女化的关系，所以是开设了很多，就是任何年纪的朋友都可以再回来，就是他只要对什么知识有兴趣，高教就提供他这个资源啊等等。所以我觉得我们以前那种很线性的想象，就是说你受教育然后念大学然后出社会然后退休等等，我觉得不是这样子的顺序了。其实在一开始就已经可以对社会有所贡献，有所贡献之后回来大学变成是你所使用的一个资源。但你在念大学的时候，其实有很多比你年纪大可能40-50岁的人在念同一个题目，那你们就可以一起加起来创造一些新的一些做法。那等到你自己40-50岁的时候，你还是抱有终身学习的这种兴趣跟能力，那你又可以再帮助70-80岁的朋友去分享他们的一些知识会，或者是之前对于文化啊、历史啊等等一些想法，变成新一代的年轻人能够知道，就有点像就是扁担中间的那一个就是桥梁啊这样的一个情况。所以我觉得全龄的学习并没有特别分说你18岁以前是一种教育，然后80岁是另外一种教育，而是本来都是大家自发去互动，然后达到更好的这个适性扬才了，所以终身学习的概念。了解。那接下来也想问一下，因为唐凤应该也知道你是现在很多人崇拜的对象，那对于你自己呢，你有没有自己崇拜的偶像呢？应该可以说是没有，而且我也不觉得大家崇拜的是我这个人了，就好像说蒙娜丽莎其实是一幅画而不是一个人一样，就是说很多是看着已经2创3创过的素材那去发挥嘛。像刚才提到的很多日本的年轻人，因为他参与政治有一些挫折，所以他运用唐凤这个名号或者这个素材来对他们的那个有所批评指教等等。但是说真的，那个跟我一点关系没有了，那个已经是他对素材的这个感受，所以我想我把我自己跟素材这个分的非常的开，所以自然我也不会看到什么别的素材就觉得说应该要很崇拜，但是当然有所学习是可以的。那如果换那这样的话，那如果是说影响你生命很就是影响你生命很深刻的人，有这样一号人物在吗？或是心灵导师？当然就是我受他思路影响，那当然好比方说就是维根斯坦啊，那或者乔埃斯啊，这些当然有影响我的思路。那然后可是我也不会觉得说是他这个人啊，因为都是他们的作品嘛，而且前后期的维根斯坦其实你要说是两个人都可以，对。所以我想在这样的过程里面，我也去看到说其实一个人在一生里面你可以有很多个不同看待事情的角度，你也不需要受到所谓前期维根斯坦的这个约束啊。那我想这个他观点变化的这个心路历程等等，对我也是很有帮助的。那如果我们把范围缩小到是你生活周遭就是真实存在的人的话，你是说维根斯坦是小说人物，应该说就是你生活中可以遇到的人OK 就是你身边的人的话，你有没有
这样一号人物，就是可能是你回顾你这样目前的走过来的人生经验，它是影响你很多的，可能是你的家人、你的老师或是你的同侪。我觉得都还好就是当然大家对我都有所影响，那甚至就是我们 Office R 来的每一位，包含您在内，也都对我有所影响，有所启发。但是我不会觉得说好像我要就是什么夫子步一步趋一趋啊，就是去跟随哪一个特定的人变成是好像我的人生导师嘛？您刚刚的用词没有这样子的一个人呢？那我还想再问一个，就是因为您的专业就是很多是跟科技有相关的，那对于就是现在其实是社会上其实很多偏见，包括现在美国在发生的事情，那如果真的要实现一个所谓的真平等，你有想过说你在科技上面可以怎么去解决这样的问题？不过我觉得科技它是放大人本来的一些倾向，所以毕竟你还是要先回到这个，就是我们社会的常规到底是什么。如果我们的社会的常规是觉得说大家就算有不同的立场，但是还是要有一个共识，那其实像中文共识两个字就是很重要，因为它是共同的认识而已，它并不是英文的那个 consensus， 就好像大家都要在上面签名那样子的东西。所以光是这个对社会常规，它只要强到 we can live with it， 就是说我们觉得好了，那就这样子还算可以接受，虽不满意但可以接受，那到这个情况下我们用这样子的科技去让大家建立这样子一些就是虽不满意但可接受的这些感受的话，那有时候新的创新就会出现，好像说结婚不结姻就是这样子的一个创新。那如果这样的创新出现，他就会说这个好像比虽不满意还可接受还要再好一点，那这样子社会就会这样子，等于是你在登山以前先在一个山脚下面或者是在半山腰的时候有一个休息的地方，那但如果你一开始就想要冲到山顶，那又没有就是足够的准备啊，或者是物资啊或怎么样，然后一下子要达到那个最理想的那个 consensus 的话，那有的时候反而会造成就是一小部分人上去，但是很多人都还就是在很后面的那个就是不均等的这个情况。所以我觉得科技有两个可以协助的地方，一个就是说把我们在这种虽不满意但可接受 rough consensus 的这个情况，等于山腰有一些扎营的地方，让大家能够在那边先确立大家的彼此的共同感受，还没有到就是共同的方向共同的感受。那第二个部分就是说在最后真的有共同的方向的时候能够增幅嘛，就是把这个方向能够一下让整个社会知道，而不是只有参与决策的少数人知道。那这两个部分也都是我工作的一个目标。那最后呢，我们想问一下，因为我上个月已经宣布了，就是您有接任下一个四年的数位政委这个职位。那对于这样下一个四年，你对你的工作有没有什么期待，或是一些使命感，想要在未来完成？不相信大家都知道，就是我当政委是做兴趣的，所以我并没有特别什么使命感，但是当然我有一些重视的价值，像刚才讲到的就是不落下一部分的人，那所以好像说我们接下来5G 要做建制，那特别是在现在4G 受训不太好的地方，说不定5G 就要先走，就是越偏向越先进。那不管是远距的医疗或者是远距的教育等等，大概都是要在特别需要的地方，就是它是 must have 而不是 good have 的这些地方要先部件，而不是变成是说好像贫者越贫富者越富这样子的方式。所以当然我也是持守的价值，我在做政务工作的时候也会去让这些价值不要受到破坏。好比像我今天在正信卷的那个三倍卷的记者会上面才特别讲到说就是各自最小化嘛的这个概念，就是说其实我们对于知道你的消费心目一点兴趣都没有，那我们运用这个健保卡在超商所提供的那个荧幕跟读卡机里面，其实也没有让他们能够去读取任何医师人员才能读取的资料啊。那所以所有这些最基本的概念，就是去把我们的基本的权利公民的权利等等透过一次一次这样讲清楚的方式给出交代，那这也是我的另外一个兴趣，就是我喜欢我讲清楚了之后，如果有别人从各种方面来挑战的话，那他是帮助我讲得更清楚。所以我想这些东西有持守住的话，我就觉得说那这个工作还是很有乐趣很有意思的。那如果对于现在也想要像你一样找到在生活中工作中的乐趣的人，你有什么建议，或
或是好的想法可以提供给这些人。嗯，我觉得这个一个人他觉得什么东西好玩有乐趣，这个是骗不了自己的，就是你就是看到他讲到这个时候眼睛会发光。那但是在很多您刚刚讲的所谓的集体主义式的社会化的那边，我们会去先扼杀这个，就是说等你年纪大了再来做这个，或者等你毕业了再来做这个，或者等你怎么样了再来做这个，就把它放到未来去嘛。那但因为对我来讲，就是我只就是把今天过好，因为我不知道明天行不行的来，所以这样子的这个心情是从我有记忆开始就是这样。所以我其实大人跟我这样讲的时候，我是绝不接受的。就是当天如果我觉得我在做事情其实是有趣的，那如果他觉得这件事情对他有好处有益处的话，我们应该现在就开始一起做一点事，而不是等我就是毕业之后长大之后有投票权之后等等再去做。所以我的具体建议就是不要等到什么条件完成，即使你目前的这个条件你目前的状态你一定也可以先做一点点。那大部分人不这样子做的另外一个原因就是因为怕没面子，觉得说我还没有学成我就出师，那做的东西品质不好。那但是要了解到说品质不好反而是别人能够来纠正你，然后你就可以开始跟他互相认识，所谓缺口就是光的入口。所以如果你越没有面子问题的话，那就越能够认识跟你志同道合的朋友。了解，好，谢谢。谢谢。好。好。